过，你以为你掌握的信息全都是你的偏见，或者说偏见带来的误判。好，那我本着科学严谨的态度再问你一遍，你们俩是不是谈过恋爱？我跟瑶瑶是从小一起在弄堂里长大的，但是谈恋爱是考进大学的时候，分手原因也都是我的原因，那个时候不懂事，分手以后我们就再也没有联系过了，直到前几天我们在法庭呢才重新遇见。那你上次干嘛骗我说你们是发小呢？因为这件事已经过去很久很久了，而且我也不想因为已经过去了的事引起我们之间的矛盾。嗯，苏松，那你就承认呀，我觉得谈恋爱很正常，谁没谈过恋爱呢？而且你就要说出来呀，说出来这样大家才好交流呀，你觉得呢？我看起来像是那么小心眼的人吗？真奇怪。那我现在大方承认了，你开心一点吗？嗯，那我再问你一个问题啊，你们俩第一次牵手是在什么时候呀？这跟这个案件有关吗？嗯，幼儿园六一汇演的时候。我是说，成人了以后，你们俩变成情侣以后。哦，大一。第一次约会呢？大一寒假约他去看电影。第一次接吻也是那天。嗯，你记得这么清楚啊，真浪漫呢。啊，这就浪漫啊？我都不知道。是啊。那我再最后问你一个问题吧。嗯，如果现在你可以自由选择的话，你会跟瑶瑶复合吗？说实话，是啊，我觉得你这个假设不成立。嗯，因为时间是不可逆的呀，就算有平行时空，我也不可能能控制到那个时空的我的决定啊，对吧？咱们现在不聊平行时空，就聊此刻当前我面前这个你，你的个人意愿，如果可以自由选择的话，你会跟他复合吗？聊这个也没有意义啊，不可能的事情啊，不可能的事情我们去讨论很无聊哎，你觉得呢？嗯，是吧？嗯，你去哪儿啊？我不生气啊，我没有生气啊，我看起来像生气的样子吗？我很高兴啊，浪漫的人晚安。